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卡，我现在在重庆。我今天要拜访的屋主是一位地道的重庆女孩，她经营着一家可爱的批发店，还把家里装修成色彩缤纷又充满个性的空间。她和老公任性的把4房2厅改成了1房1厅加一个娱乐室，里面有一整面墙的鞋柜，10几把不同的经典设计椅。还有他从小收集的潮玩手办、纪念品、摆件等等，有的花了大价钱，有的竟然1分钱不要。总之，每一个地方都值得细细看。今天可能是我对山城感触最深的一天，上了一个3层的电梯上来，居然还要爬一段这么长的坡，不愧是山城。这个才是他们家真正的大堂。Hello， 卡卡，欢迎来到我家。哇，你家好大呀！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哎，我先换个鞋吧。对，你看，桃心的这专门为我准备的是吗？对。哇，我从来没有穿过这么可爱的鞋。这个是什么啊？这个是一个黄铜砖，这是你定的吗？对，是我定制的。这上面就写了一些我对这个家的寄语吧。Something wonderful is going to happen。这是我老公的名字，Don Cora， 我狗狗包包，Cycle Marble living in here。哦，就是家庭成员。哦，我看到你的猫了。对 ，Marble， 跟我们的镜头打个招呼吧。哇，它威风凛凛的巡查自己的家。你家真的好大，有多大呀？界面面积在230，然后实际面积在200左右。原本这个房子的话是40两厅，现在的话应该是单间配套，单间配套就是1房1厅，1房1厅，然后加了一个小房间当游戏室。我们拿到户型图，其实第一时间就是看哪些墙能拆。进门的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有一堵墙，然后把它打掉了，把这堵墙拆掉了，然后就把它做一个宽敞的连廊。你也看到，就是没有什么大理石墙，就是用的最普通的户外漆的颜色，觉得说成本很低。你什么时候心情变了，你想要换一个颜色，你就不会心痛了。对。其实还有一个大柜子，你没有发现？在哪里？哦，这是柜子啊！你拉开看看。天哪，用力！哇，你不会告诉我这整面都是鞋柜吧？对，整面吗？一整面都是鞋柜。太好了，我终于找到一个鞋子比我还多的人了。当时安装了以后，我发现这面镜子其实给我的整个家里边的空间有一个点睛之笔，它把你的整个空间跟视觉就拉得更大。难怪这么大，一般大家都是把很小的面积改成很多个房间，你是把一个4房改成了1房。对，因为没有考虑到说小孩子或者其他客人到家里边来，因为我就是重庆人嘛，父母也有家，他也不会住你家，按照自己的想法吧，就2个人的生活环境来去做这个房。这也是你自己做的吧？我的淘宝做的。多少钱啊？1000以内。哦，真的？1000以内，对。但是他们没有做过这种全透明的亚克力的。当时我就跟他，比如说要求字体大小、边距，然后颜色怎么排序，跟他说明白，然后他就做就行。工程量还不小了，我感觉。那他呢？他是我的迎宾客。这个是买的吗？疫情的时候，电影院都关掉了嘛，这个屋顶雕塑就放在了电影院的门口。我看到了这个雕塑，我特别喜欢，刚好跟我老公有点闹小矛盾。我老公看见了以后，他就去问了那个店经理，说这个不行，这个是公司要收回去摧毁的。然后我老公就找那个经理软磨硬泡，历尽千辛万苦，然后帮我赶回家。然后我拿到这个的雕塑，第一件事情在他的脚底下写上我的名字，真的就属于你了。对，就是 Cora， 因为电影里边就是他的脚底下有个那个 Andy， 对。这个故事就是说明了一个道理：我们女人想要什么，一定要搞到手。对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，其实之前也是一个房间，把它给拆掉，跟我的客厅连接起来，做了自己的一个收纳加收藏的一个柜子。这一块就是我在全世界各国各地，然后淘的我的一些小玩意。你是一次性买了这么多？对，只是我自己很喜欢，我就是慢慢累积，它就变多了。我也不是刻意的。这个是我最近很满意的一个收藏品，因为它这个展台不是对外销售的，这个也是会被人家收回去。然后这是我老公的车子，宇航员。然后这边呢就是我的主卧，然后这个墙呢是我自己漆起来的。
因为它原本的门是在里边，我就把里边做了一个动线的规划。然后呢，这个动线的规划就是我的卧室、我的浴室加我的衣帽间，变成一个套间。好有意思啊！相当于你还偷了一点房间的面积。对，偷了点客厅的面积。卧室其实很朴素，对，很朴素，就没有什么任何东西。因为睡觉的地方。对，还是想要空间大，所以说我没有在我的卧室里边装衣帽柜子。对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，可以算是我的一个小天堂。对，这是我的信号灯。天哪，你把洗手间也做得像个游乐场。信号灯是什么？这我要便便的时候了。Sorry。对，然后这是个热毛巾的一个架子，是吗？好可爱啊！我也可以要链接。对，这个地方呢，走过去的话就是我的一个衣帽间跟我的湿区。哇。厕所的话就是属于猫猫的厕所加我老公的厕所。这个房间呢也是一个单独的小房间，那就不是一房一厅，你这里还有一个房。其实之后可能会变成我的另外一个衣帽间。对，老公家庭地位好低啊，平时工作打呼噜，我就会让他去这个房间。对。我发现你家就是给人感觉很开阔，但仔细看会发现还是满满当当的。这也是我很努力的克制了自己的购物欲望。哎，你这个镜子好有意思。对，但是我是4、5年前去巴黎，就住了一个那个 boutique 的那种酒店，它的大堂就放了这个镜子。回国搜了以后就发现，哦，好贵啊！犹豫了大概3年到4年的时间。所以你家里的这些东西都是你从各个地方淘回来的吗？因为我看到椅子有很多把，每一把都不一样，是吗？对。你在买这些椅子的时候，其实你有考虑搭配吗？还是你喜欢就把它们买回来？大风格是相近的就行，但是基本上比如说色彩的、金属的、工业的、摩登的，它搭在一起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其实会有一些这种声音是花了好多钱堆起来的。对，但是并不是说我一次性就会花那么多钱去把它买齐买全。什么叫美？什么叫不好看？什么叫实用？什么叫不实用？就是每个人都会有一些不同的看法，所以说我不太会在意这个点。让我来感受一下你的大岛台。这个岛台的承载的就是洗水果、切水果、喝茶这些东西。那边是还有一个厨房。对，那边就是正儿八经的一个厨房。对，然后往这边走的话，就是一个客厅配套的一个区域。这是笔啊？对，铅笔。我老公大概在10多年前有一个女朋友，然后那个女孩花了2年的时间集了这套笔。送给我老公，它一共有500色。你付款给这个笔了以后，他每个月给你寄25支，你要花2年的时间，你才能收集完这500色旗。它的每个笔都是有一个很浪漫的名字，然后你把它挂出来啊？对，很多朋友就会问我，你老公前女友送你这样的东西，你会不会觉得什么很不舒服？而且还摆在家里这么重要的位置。但是我觉得说花了2年的时间，如果说给一个男孩就是集齐这一套东西，我觉得是很有意义的。因为毕竟是前女友嘛，看到他送的东西，你老公还保存的这么好，扔掉？没有，是我保存好的。哦，是你帮他把它放在箱子里边，都已经发霉了。但人家也没扔啊。没扔，每一支笔我拿出来把它清洁好，然后自己去配的一个这个架子，是我把它放上去的。好吧，那我又觉得你老公家庭地位提高了。然后这边呢，也是一个属于展示区域吧。这是一幅画，一个艺术家叫杨素，这是我结婚4周年的时候我们的结婚礼物。对。来，我带你去我家的阳台看看。哇，你还有一个好大的阳台。对，像一个小花园。对，这个还蛮好听的。这是一个风铃，刮风下雨的时候，我家里边就会很好听。我想知道这个壁炉是你在室内开，这里也是可以也是暖和的。对，它是因为透明玻璃的嘛。来，我进你带去看看我的壁炉。这个沙发真的好舒服啊，就是坐下来就想窝在这了。然后我发现你的家，其实你可能在硬装上，花的钱是相对比较少的。对对对，我打个比方，比如说我一共只花了20块钱，我可能在硬装的部分就只有2块。我其实也有去看过定做的柜子，但是他们的可贵了。第一是很贵，第二它没有达到我想要的那个颜色。比如说我想要做一片色的，它柜体就没有1片色的，就会很难选择。我就想说那就不要做了，那就做我就买现成的。我跟我弟弟啊，就是每个月以前都会去那个 flea market， 就是那个二手店，然后去淘衣服，去买家具。我很多那些淘的小玩意的那些都是我自己去花时间，它不贵的，它真的不贵。
我看到你家就是有一些确实很贵的单品，对，但是也有一些像你刚才讲的是根本不用钱，对淘回来的，对。我还是觉得是说花钱只是一个结果，但是你去花这个钱的那个过程才是最开心的。那你看到这些东西摆在家里不开心吗？开心，就更开心。就是有很多人说住好，就是那种特别豪华的那种豪宅或者怎么样的，可是可能他没有花很多心思去选择这一幅画，或者说什么东西，他只是看到房子。它是豪华，但住在里边的主人可能他也不会去了解这个东西它真正的意义。我有的时候失眠，我就一个人拿着水，或者在房间里边这么站着就环顾四周，我就有内心的感叹，我觉得哇，真会买，真美，真好看。那个东西如果当时我如果说没买的话，我现在肯定很后悔。那个东西如果说当时我不去怎么样，我就会觉得说我肯定怎么样，我就会去回忆那些过程，我就觉得很开心。打比方说你要去买这个沙发，很多人就走进去就像买衣服一样，哎，这个衣服多少钱？哇，能这么贵，我不要了。但是我可能会多问一句，它为什么这么贵？人家就会给你解释。人家就会跟你说品牌的故事也好，怎么样好听，还是选择哪部分听，你就自己明白就行。就是我发现你买的很多都是比较经典的作品，对，这就是你考虑到了这个问题。对，宁愿花贵一点，然后买到你真的想要的那个东西，对，然后让那个地方空着，但是也不会去找一个便宜的代替品。对，不会。我发现你家有好多电视，这里有一个，房间有一个，然后那个确实还有一个。对，你可能是我去过的电视最多的家了。真的吗？因为现在可能年轻人不太喜欢电视吧，但是我的话觉得电视是家的一个部分。我家里边有3个小孩，我是中间的那一个。我们最爱做的事情就是在客厅各种奇怪的姿势，然后看电视，或者是说争抢遥控器。对，抢遥控器。所以你就给自己搞了3个电视，方便你随时随地可以看。对，因为我们家以前我妈妈的房间才会有电视跟客厅，然后我们看电视肯定都是在客厅看嘛，然后我也想要在床上看呀，这一个地方只装了一个，是一种就地位的象征，也可以这么说。反正我发现，就我有很多朋友也是，他们其实有时候在家里开着电视，或者在酒店开着电视是不看的，但他就说他要打开电视，让他觉得有个声音陪伴那种感觉。我生下来4个月的时候，因为家里边很忙嘛，然后呢就送到我家街的对面的一个家里边，就在他们家。然后学前班、幼儿园就开始寄宿学校，大学出去念书都是我一个人。那是不是因为这样，所以你结婚比较早？毕业就结婚了。其实想要说在国外就开开眼界，再待1年半年的时间。然后我就跟我现在老公说，我可能再晚半年或者1年的时间，我再回来结婚怎么样？他就很生气，他就说不行。我当时就还蛮年轻的嘛，我就想说你干嘛不理解我？我又不是干嘛。然后有一天他突然就是心平气和的就跟我电话，他就告诉我说我一直都一个人，我很孤独。我想有一个家，如果说你回来，你跟我组建一个家庭，我会很开心。我就是想到我自己，我也是自己一个人在外家，我很能明白他的孤独感。我就想说，那好，你这句话说出来，我就愿意。你们在装的时候，2个人一起对这个家有一个你们的设想吗？比如说，希望这个家是一个什么样的？你没有一个自己的家，跟一个喜欢的人有了家以后，设定为2个热恋的人想要待的一个地方。看到你写过一句话嘛，说想要守住自己心里的那份童真，想要守住自己的幼稚王国。其实你的家是不是一个这样的地方？其实我的家，我更感觉像一个盒子，一个自己的盒子。这个盒子里边装的是什么？就是我好的一面跟我不好的一面都在这个盒子里边。它不是说只有童真，只有梦想什么那些，没有，全部。这是我的一个人生的一个缩影。比如说我化好妆，我穿得漂漂亮亮的，我从这个盒子里边拿出来。我每天回了家以后卸完妆，然后吃面啊、抠鼻屎啊、抠脚啊，在床上躺着的各种形态，它也在这个盒子里边。家就是把你最好的一面跟最不好的一面都能包括的一个地方，所以说我觉得它给我的安全感是很足的。对。